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7月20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来关心掌过豆台北市测到39度的高温，气象的专家分析讲，一直到月底可能拢未有风台结起来。美国宣布通过咱国爱国者3型飞弹交换零件保养的服务案，原来空军当初无经过正式审查就送件对美国去。南投埔里一间民宿去，查某人客发觉讲化妆间内面竟然按摄影机共偷翕，早起犯案的当事人嘛出面回释咧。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全世界染到武汉肺炎的患者一再在增加，到今已经超过1460万人治病，其中也有60万过7000几人不幸过往。真侪所在进前病情虽然有较低，啊，毋过煞拢搁压第2摆起来。你像香港才8点钟久就加超过100个患者，甚至美国德州阁有80几个未渡济的幼囡仔去染着病。30度的高温，海沙坡拢是游客，因为民众真正热到要死。西班牙顶个月2日才解禁，啊，毋过对解禁了后，疫情嘛继续伫咧滚价，到今已经发生170件的群组感染。政府搁一再呼吁民众除非必要，拢毋通离开厝内，嘛禁止10个人以上的聚会。¿Por qué no me quedo en casa? Vale, primero porque pienso que quedarme en casa simplemente en verano es un poco agobio, estresante. Yo trabajo 5 días a la semana, no puedo estar en mi casa encerrado todos los días. 疫情同款真严重的还有香港，过去8点钟以来新增加108件的病例。卫生官员承认讲要追踪是有困難，若是繼續落去，香港嘅醫療可能會無夠用。好多都去咗啲好多圍嘅生日會啊、party 啊，或者係打麻雀啊，有啲好多家庭聚會，咁對我哋追蹤起嚟咧係非常之困難嘅。當然呢啲咁樣嘅情況咧，如果持續再落去咧，其實個檢疫中心咧係唔夠嘅，醫院都未必會夠啦嚇。咁變咗即係會香港嗰個醫療體系就好容易咁樣會崩潰嘅。啊，若是澳洲維多利亞省2禮拜以來，逐天新增加確診病例超過3位數，19新增加363個確診病例。目前居民除了要買必要的物件、做工課、讀冊、運動，也是照好等死的理由，若無攏愛強制踮佇厝。Masks and face coverings will, from 11:59 p.m. Wednesday night, be mandatory for everyone in Melbourne and Mitchell Shire. 其實自從武漢肺炎疫情發生到今，全世界死亡人數已經超過60萬人，其中美國治病死亡的人數就要到14萬多，是全世界疫情上嚴重的國家。尤其是非洲甲德州，向合作疫情的重災區，而且即馬佫傳出德州的紐塞斯郡，佫有85個還未渡濟紅嬰仔確診。過來醫生就分析講，這寡囡仔身軀的病毒可能是拄媽媽來的。懷孕的媽媽呢，她還是有可能有一點病毒血症，使得胎兒被感染。雖然這個幾率目前看起來是相當低，可是還是有報告過。那是一個非常好的傳播者，因為病毒會排出大量的病毒，會使得家裡其他人再被感染。醫師表示，美國德州的疫情真嚴重，若是有真濟人感染，病毒就會去互尾轉去處理。尤其是有研究指出，6個月以下紅嬰仔互感染了，帶入去交互病房的幾率較懸，死亡率嘛真懸，是武漢肺炎的高危險群，家長一定要注意。記者綜合報道。因為武漢肺炎，國際往來真濟攏封鎖，啊越南派專機來咱遮載因的國民倒轉去，今日是第3班，按算會接305個人，這中間佫尚無有一半是有歡喜帶薪的富人人，刷落去佫來，就等下禮拜2第4班也已經有按算好勢，總是目前還有3000幾名越南人民佇咧等待專機的安排，望要趕緊轉去。派大北島，坐下晡2點的飛輪機，桃園機場第1航站，越南航空登機櫃台頭前排隊是排甲落長，透早就出現真濟要轉去越南的旅客。越南航空20個特交專機是派 A350-900，甲305個人再倒轉去。優先都是那個孕婦，還有生病的人，然後有一些是旅遊的旅客來卡在這裡，還有很多的學生也是畢業了還沒回家。進前越南航空伫咧5月29有派特交專機，甲344個旅客再倒轉去。咱若越捷航空是伫咧7月初7派特交專機，甲240個旅客再倒轉去，攏總是584個旅客。這個旅客講，要轉去越南的機票是真惡訂，真歡喜講，總算會當等到專機通去轉去啊。現在我有懷孕，然後我回去了。因為有很多人比我那個懷孕比較大，他們先回去，我比較小，然後後面才回去。我們是學生，我們來台灣5月，我們已經畢業了，很難定啊。我們要等大使館告訴我們，如果我們有機會回越南，我們還可以回。
旅行社表示，这抓有载5成至6成有新的负责人。也若伫咧20了后，28还有一帮越籍航空的特交专机会派 A32甲230个人再倒转去。疾管署嘛表示，目前差不多有3000外越南的民众等要倒转去。也若伫咧台湾的越南人嘛希望越南政府会当加派专机，赶紧甲因再倒转去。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气候的变化，昨过昼台北市测到39度的高温，这是100几冬来新历7月时上介热的记录。气象的专家分析讲，今年太平洋的高气压强甲是真反常，气温才会愈降愈悬，尤其一直到月底，可能拢袂有风台结起来，这阵也是过去100年来毋捌发生过的情形。气温又搁升悬，民众甲冷气过热的网仔拆落来洗，互冷气搁较冷。台北市礼拜过昼出现39度的高温，超过7月份高温的记录。其实自拜五开始，连续3天高温拢超过38度半。7月份的高温敢会搁继续来升悬？气象局分析，这礼拜3到拜5有可能搁较热。星期3到星期5，太平洋高的势力又更为增强哦，尤其是整个北部地区哦，相当的干燥。那再加上高压沉降的影响哦，局部尤其是台北盆地，还有一些都市热岛的效应。气温是有机会再更高的。气象局提醒，拜一、拜二因为南方水汽接近，过头了有雷公雨发生的几率，部分地区有底是强降雨的极端天气，提醒西半部甲东半部地区的民众要注意。气象专家嘛分析，今年太平洋高压是无正常的强，所以让气温一直来升悬。目前观察，北方的冷空气较热，太平洋高压会继续伫遐，一直到7月底，太平洋海面上可能拢袂有风台出现。7月通常至少会有3个台风，平均来说的话，以前最少也有1个，但是今年呢1个都没有，又是破了这个100年的观测记录史上7月都会有台风的，竟然没有台风。气象局是分析，今年是反省下年，原本风台形成的时间会较慢，而且今年风台的数量会较接近平均，也是较少。风台形成的时间较慢，到时阵会离台湾真近，要随时注意风台的动态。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政治的消息，早起立法院开始审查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在野党是直讲，法案内底有上百条条文，各党的看法拢还佫无共。一寡民间团体也举讲，多数的民意是较赞成由人民组织陪审团起来裁判的陪审制度，和法官甲人民同齐判案的参审制度，都要做伙试办。尾手游锡堃院长就是宣布，若无这条法案，就先拍转去调野协商。立法院临时会要伫这礼拜用3天来审理国民参审法的草案，草案总共113条条文，其中有要正100条，条也无法度得到共识，就要伫临时会来进行一条一条表决。20早起，司改会甲在野党召开记者会，批评民进党伫条也无共识的状况之下，硬要通过。主流民意两制并行。如果今天民进党强行要针对113条，有99条保留的条文，要一条一条表决，而且违背了民意，这个是最不智的一个选择。为什么民进党的党纲是陪审，要把它排除？司改会批评民进党违背民意。根据司改会的民调，有92%的民众无了解国民参审制，有83%的民众支持陪审参审两项制度做伙做。国民党时代力量甲民众党嘛拢有提出无同的版本，加上民进党支持的司法院版本，总共有4个版本。预计说落来3天，临时会会出现表决大战。4个版本，有的90几条，有的80几条。那都登记的话，就发言就一次发言3分钟了。大家想一下，假设就100条了，我就发言300分钟了。每年20万个刑案里面只有500件适用，很多都已经认罪了，再把它扣掉，能够用的可能不到200-300件。时代力量补办司法院的版本限定讲，刑期牵涉10年以上，尤其多项适用参审制，压缩人民参审的标准。在野党嘛批评民进党不应该在临时会来处理重大争议的法案。希望说国民党可以比较理性的来做政党的协商。那有一些不必要的冗长的投票，其实可以协商就尽量协商。因为大家对参审法的意见拢无共，还未达成共识。早起立法院长游锡堃开会无偌久了后，就宣布继续进行调解协商。记者综合报道。因为一寡推动司法改革的团体当中咧抗议讲，民进党要通过这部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内容敢若有法官甲人民做伙断案的参审制度。早起司法院柯宗力院长嘛亲身出面，讲因民调的结果是有超过80%的民众较赞成伫咧判案的过程中有专业的法官会当互相讨论甲裁决。在调查中呢，我们可以发现，
有超过70%的民众认同与法官一起讨论、一起做出判决，可以得出符合法律与人民期望的判决结果，并提升司法的信赖。有超过80%的民众希望审判过程中能够有法官在场参与讨论。目前司法院所推动的草案规定，讲满23岁民众尚无有高中高职出业，各项的条件各有下架，就通列入国民法官的名单。若去互主管机关抽到，就会当和专业的法官做伙组织合议庭，同齐裁判本刑上轻10年以上有期徒这款案件。康院长阁强调讲，真侪民调拢会当看出大多数的民众无法度接纳陪审制度所产生出来的根本问题。当然，参审制和陪审制做伙试办，这就也无下事咯。过来讲，早起第10届台湾美国国会议员联谊会成立，美国在台协会 AIT 的李英杰处长出面致意，伊讲咱两国是真正的朋友，友谊是真正的进展。新上任驻美国的萧美琴代表嘛去到现场，萧代表讲，过去伊做立委，做务的是个人的胜败，这当阵伊担当和美国的往来，这是只准成功，决定无第2条路。第10届台美国会议员联谊会成立，新任驻美代表萧美琴一位总统府完成宣誓，佮赶来参加，受到在场朝野各党派立委的欢迎，佮甲 AIT 处长李英杰握手致意。随便伫7月底去美国就任的伊，嘛是台湾头一个女性驻美代表。对未来台美关系，萧美琴望家己敢若会当成功。驻美代表跟做立法委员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在经营选区，我们参选是个人的成败。但是我们对美关系是只许成功的。我们常用“真朋友”、“真进展”的说法来形容美台关系，而最能充分体现美台伙伴关系精神的一个例子，这是我们在防疫方面的携手努力。AIT 处长李英杰以真朋友来形容美台关系，对台湾友善的，佮有美国联邦众议院友好。伊认为美国对台湾做了无够多，为了因应中国武力犯台，伊要伫后礼拜提出防止台湾防侵略法案，授权美国总统动用武力。萧美琴更加是表达感谢。其实美国参众议会现在有很多的倡议，很多的 initiative 哈，那他们对台湾的关心跟支持，我们都非常的感谢。我自诩为战猫哈，那因为猫有一些这个特质哦，像它们非常的灵活哈，那也可以在非常狭隘的空间当中找到这个生存之地跟立足之地。萧美琴认为，全球政经经济变动快速，爱维持冷静，伫变局内底才有机会尽所能避免冲突。嘛透露出萧美琴对家己驻美的任务已经做好准备。记者郭灿新志明台北报道。进前，咱国所采买爱国者3型飞弹交换零件甲保养服务案，顶日美国发布通过，金额有182亿外。但所有消息讲，空军当初时无经过定时审查，直接用作业医师会的名目，就送件对美国去。总是国防部当表示，这条经费买手还是得要经过立法院通过，才会详细就去办理。国军伫汉光演习发射爱国者2型飞弹，精准射着目标。伊的性能国提升的爱国者3型飞弹，美国伫咧找到通过对台军售，金额差不多182亿的爱3飞弹延续案。国防部甲外交部对此向美国表示感谢。不过，做好白讲，敢若是喊过采购案。空军并无经过内部军购案审核机制，直接向美国方面送案。国防部长甲得反，空军司令向后机事先拢唔知影，也无核定这个案件。这是一个误会了。其实整个I3并不叫延寿案，还有所有的作业的程序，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只是说刚刚讲有些程序必须要经过所谓的一些上级单位做核定的，但在这个程序忽略。国防部否认是延续案，强调爱3飞弹采购案伫民国93年就完成建案，已经甲技术服务甲后勤维保列入规划。空军司令部透过年度甲美国方面的专栏管理会议，确定采购项目，同时编列作业维持费。不过空军是无按照行政程序，也无经过立法院审议，就直接向美国方面采购，才引发这件代志。那如果是一个采购案，
应该有国内的一个采购程序啊。除了行政院还有国防部内部的审议之外，你要正式建一个案，然后送到立法院来。是不管每个礼拜的军谈，三军统帅跟军备双方端的，我觉得高层不清楚这个事情并不存在。原本空军所编列的各式飞弹为核定相关设施养护费用，也都是18亿4千多万。相关预算将会增加到将近200亿。延续案件转变做军购案，也搁和美国抢先公布，但恐惊爱把这个案件硬吞落去。我们发现，就是这个报价有不符合市场的那个常态的那个价格分布的时候，还可以提出其他的异议。或者讲，这个案件是行政程序出问题。对美国来讲，无论是新建案或者是武器装备升级维修，拢是看作军购案。国防部回应，美国目前进行知会国会程序，也未完成采购作业。所来由空军加美国方面确认需求，经过立法院审议，并且同意预算编列了，才签署发价书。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大消息，这几日泰国发生近来6档上界严重反对政府的抗议活动。有2500几人汇集伫咧首都的民主纪念碑头前，要求首相都要落台，阁有解散国会，重新制定宪法。众人阁限定政府2礼拜内都要回答详细，若无，因会加强力头，继续抗争。警方甲民众伫咧早晚的2边发生真激烈的冲突。泰国发生2014年以来上大规模的示威，因为泰国学生联盟甲解放青年运动的宣传，差不多有2500个民众无咧要以政府的防疫禁令。10日下晡伫咧万国民主纪念碑遐示威，大部分拢是30岁以下的青年，抗议3大诉求是真明确，要求帕拉育政府爱随落台。ข้อเรียกร้องของเราในวันนี้มีอยู่3ข้อด้วยกัน 1. หยุดคุกคามประชาชน 2. ต้องยุบสภาครับต้องประกาศยุบสภา 3. ต้องแก้รัฐธรรมนูญเพื่อเปิดทางให้มีการทำรัฐธรรมนูญใหม่โดยประชาชนมีสมองคิดมากแล้วออกไปยุบสภาแล้วออกไปประชาชนไม่มีจะทำแล้ว一张一张温色的纸印的，拢是下落不明的异议人士。2014年军事政变了后，泰国民众认为自由一直去互限制，军政府先废除宪法，颁布军方伫议会有固定席次的新宪法。2019年选举得到少年人的支持，包括第3届席次的未来前进党。今年初因为违法借贷，去互宪法法庭解散，迄当阵就引发学生的示威。帕拉育政府阁互在野党逼出来讲，成立政府的盟军，限制言论。阁加上这几年，几啊个流亡海外的反对派人士去互绑票，甚至是离奇来死亡。另外，原本已经断好的新冠病毒疫情，顶礼拜煞小连续出现同样的情况。包括第时间访问的埃及军人，甲苏丹外交官的亲人，无确实做好隔离，就4假去踅街，了后去互确诊。政府去互质疑讲，对特权人士唔免隔离这件代志是激点点。即届的示威为24一直到暗时。甲过去无共款的是，伫咧人群当中，还阁会当看到民众举不满王室的牌啊。那照英国的例，这已经触犯宪法第112条王室亵渎法。20伫咧清迈、甲吴文虎嘛，拢有民众响应示威，毋过是较和平，规模嘛较小。记者综合报道。过来讲，印度阁发生有少女去互不明的人士轮流操搭，不幸身亡的案件。当受害者的故乡后，真侪替伊唔愿的民众上街路抗议，甚至或甲放火烧警察车。另外，欧洲的 Turkey 这国昨后规定女性出来反对政府，要求袂当撤销承认欧洲联盟所通过迄条保护女性唔通去遭遇到暴力的公约。白日的不管在地乡亲真受气的放火烧热闹，上无有3台警察车、2台公车去互烧着，因搁甲国道31号的公路占掉咧，用砖甲甲钱向警察来攻击，搁有负责人举牌写讲，阮要求正义来表达不满。示威行动继续几啊点钟，暴力是愈来愈严重，警方必须出动霹雳警力，用催泪瓦斯来甲民众驱赶。抗议民众拢是为着咧替家乡去向暴力轮奸死去的16岁少女来表达抗议。এবং অবিলম্বে দোষীদের গ্রেপ্তার করার দাবিতে আমরা পদক্ষেপ করছি। যতক্ষণ না দোষীদের গ্রেপ্তার করছে ততক্ষণ অবধি আমরা রাষ্ট্রপতি করবো, আমাদের বন্ধ চলবে। এবং দোষীদের নিশ্চিতভাবেই করা শাস্তি সেটা বর্তমান আইনে
受害查某囡仔是伫咧10八失踪，几啊点钟了，伫咧厝内附近几啊公里以外发现遗体。警方表示，小女尸体附近有发现2支手机啊，还有一罐有搭毒物飘仔的管啊，而且针对几啊项证物来调查。印度捌伫咧2012年发生互全世界拢着惊的辛德利性侵案，一个医学院的查某学生伫咧公车顶悬起互轮奸，当伤不治死亡。迄当阵引起大规模的示威抗议。根据官方的数据，2018年印度平均每15分钟就有一件性侵报案。迄年总共有34000件性侵的案件，超过85%起诉，27%去互定罪。托尼基的伊斯坦堡有几啊百个抗议人士，因为托尼基有意思要废除保障女性的伊斯坦堡公约，抓来就街路示威。Ama maalesef kadını daha ezik, yani ikinci sınıf bir insan olarak görürler. Ya yaşatır, öldürmez yaşatır. 抗议人士认为，托尼基的女性最近这几年去互性侵的案件是一直增加，政府无落实这个条约，嘛烦恼讲若是废除，女性会更较无保障。2011年通过《伊斯坦堡公约》，是世界第一个防范也有对抗对妇女暴力有约束力的条约，要求签约国必须立法对抗家庭暴力、强迫成婚也有性暴力。毋过嘛明文规定，对 LGBT 族群应该要有保障，嘛引起保守派有意思要提出讨论来撤回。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女性的安全问题，南投玻璃岛有一间民宿，去互踮遐过暝的查某人客发觉讲，化妆间内面竟然安摄影机咧偷翕人的下身，即时通报警方调查。原来就是民宿的少年头家咧做歹，早起当事人嘛出面会实咧，表示会面对一切刑罚。放伫厕所角角的盆栽，详细一看所有电线甲镜头，这互入座游客惊一大条。原来家己成了被偷翕的主角，而且向偷翕的，就是民宿头家的后生。20号上午户主出面向外界来坦诚，厕所的真空就是伊藏的。为什么想这样做呢？一时的好奇，子不教的复制过了。我对这件事情的发生呢，也是非常的抱歉。南投玻璃这间民宿标本自然风格加日本式的造景，去描述介意角色扮演的团体，来遮出境翕相。而最近佫拄到国路爆发，大房是意为篮球，不过查表迄日有民众住伫内底，所发现户外厕所有不明盆栽。因此发现被偷翕，当日时啊嘛报警，而民宿头家后生嘛伫隔日伫电视发文道歉，坦诚是伊个人的行为。涉案人呈现哦，那到案说明后，那前案我们依刑法。妨碍秘密罪函送地检署侦办。男主表示向警方来自首，嘛表示面对法律。而被害者嘛强调会来提告求偿。而警方表示，民众伫外口住的机会嘛增加，除了应该注意环境，是毋是有不明的坑，环境的状况嘛要多多来观察。木作雕饰的部分，然后盆栽啊、烟雾侦测器，或是墙壁上突然多了不该出现的一些螺丝孔啊。南投警方表示，受害者有偌济爱国来追查，而偷翕者若是确认违法事实，将伊涉及到违反刑法、妨害秘密的罪嫌，上重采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嘛使以违反社会法来开罚6000块。记者南投台中综合报道。换来关心幼儿的安全问题。过去1个月来，高雄市已经发生2宗幼儿园管教的过失案件。7月初，咱有报讲林园这边有教保人员摕脸布甲幼囡仔黏拳头母，这条教育局还未处分。6月底，大寮这边嘛一个园长甲幼囡仔手骨倒拗，造成骨折。虽然教育局已经处分停办1档，不过受害者的父母讲到这件代志，也是真唔甘。监视画面内底，幼稚园园长打囡仔手倒拗，害囡仔骨折，搁摕棍仔拍囡仔棍仔下。高雄市大寮区这间幼稚园6月底发生的不当管教事件，教育局即马要处罚停办1档，嘛准备协助学生转园。不过受伤囡仔的家长认为罚了伤轻。那我不知道高雄市为什么会轻轻的罚，而且你看幼儿园老师时的这个粗暴或不理智。那造成小孩子一生的伤害，他现在手其实都是永久性的弯曲的。受伤囡仔的家长即马拢唔敢伫囡仔面头前提起学校的代志，惊囡仔伤到会惊吓。其他的家长甲原本教育基金会认为，教育局应该做好监督的工作，避免同款的代志搁发生。幼儿园这个东西，因为一个老师要顾很多小朋友，所以教育局的确是要常常去关心一下。大部分的幼稚园发生虐待事情，就是把这个老师解职。然后跟负责人、跟园长没有任何的关系，然后幼稚园又继续营业，那这个案例可以让所有的幼稚园要警惕。
原本教育基金会虽然肯定教育局的动作，比起因过往处理过的案件已经算紧，但7月初林园区发生过绑囡仔手事件的学校，目前还未处分。原本教育基金会嘛认为行政处罚的速度应该得较紧的，有同款事件的学校才会警惕，唔敢大意。记者陈焕武、陈显坤高雄报道。换来讲，嘉义县这边10年前民雄山区这一个何先生，便来入去灶骹开水道头，就会去电到。到3冬前才查出讲，原来是一条电话线才对电火线去，拆掉了后漏电，确实就唔捌搁再发生。去年何先生甲中华电信甲台电公司各队反映去，不过一审法官是认定讲无证据会当证明漏电和电话线中间有因果关系，所以来判决伊败诉。提出法院的判决书，厝主也是无法度接受。嘉义县民雄乡的何先生，因为7年来漏电的问题，去年告中华电视甲台电，但是一审判决厝主无法度证明电的来源是中华电视的电话线，所以判伊败诉。之前只要摸到水龙头就有电，包括那水也是有电，排油烟机也烧了，冰箱也坏了，什么都坏。中华电信也承诺要赔偿我，什么都没有，包括6000块。欺负老百姓不是欺负这样的啦。这个案子进入法院之前呢，现场的状况都已经经过这个中华电信跟台电公司去排除，所以这个何姓民众也没有请求勘验，所以法院根据本件审理的这个相关事证，认为说无法建立漏电跟中华电信或台电公司有这个相当因果关系存在。厝主表示，10冬前才入去灶骹摸到壁，也是拍开水道头，就去互电到。3冬前查出是剔除一条电话线，接到台电的电线。中华电信派人来甲电话线，迄时阵工人佫因为电到位楼梯摔落来，当时因为救人才袂赴录影，如果有影片，就当证明迄条电话线确实有电。当然，这个电的来源一定是来自于台电公司嘛，这是一定是很肯定的事实。好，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说。或许在这个举证责任的这个负担方面，到了2审去的时候，可以有所谓的导致也就是说，把举证责任导致回来到台电公司这边来。7年来漏电的问题影响到精神甲财产，煞无就得到赔偿，厝主相当的不服。伊嘛表示，个人需要就是安尼对待老百姓，伊要找新的证据来上诉，希望因替家己找一个公道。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嘉义公园来讲，台南市新华街一间已经无人咧住的透天厝，因为外观看起来宣传宣甲规间，就那亲像是囡仔骨内底所幻想出来的情景，当然嘛引起真侪人专工去现场翕相要做纪念。不过厝主已经有牵布条提醒唔通入去厝内面，以免发生危险。警方嘛提醒讲，这栋厝确实是私人的产权，所以入去内底就是违法了。而且咧，电话地物是爬满啊外墙，从远方看去，规栋去互地物包起来。原本以为只有伫故事内面看到建筑物，煞出现伫台南新华大溪里的路边，竟成为不少网友的翕相地点。只不过近期厝主是已经挂上危险建物的标语，嘛是各有民众走入去。对啊，就在外面拍照啊。在外面拍照。对啊。会不会想进去？还好因为它是围楼。你也无注意，行入边啊，行栽落来嘛危，可能。无栏杆啊，无啥。拢无，住外口是就好啊，尽量莫爬去。厝主讲，原本40几冬前拄我起好的时阵，原本是要住，但是有一寡因素停工，因厝内面嘛无栏杆，前几年竟因为地动，疑似有地基落落的状况，民众接近都有可能面临危险。近日也有一寡游客偷走入去。除了新华区公所到场看到之外，厝主嘛出面呼吁游客爱注意。咱都甲写到遐明了了啦吼，对啦。伊人要去，咱嘛是动人袂掉，看到看毋卖到尾就无去啦。我看袂讲定安尼啦，无可能。尽量莫入去啦哦。对啦，尽量莫哦。地动的时阵有一寡听讲有几台车拢要跌伫下骹啦吼，是无造成迄个人的伤亡，是讲有一个结构安全问题，所以游客也是爱小心啦。美丽的外表之下是暗藏危机，警方嘛讲，除了考量安全的因素之外，老旧的建物嘛属于私人的产权。偷走入面的游客，若是遭受到厝主的追究，恐惊有处罚的疑虑。记者郑混蛋报道。来关心咱的环境，云林县北港的万有纸厂过去是真出名，买手停业了后，却一直放咧远。到去年要重新开发，伫咧拆除旧建筑的过程中，所发生大的震震动，已经有损害到四边的客家厝。但厝内还佫有一间78公尺悬的烟筒港，云林县府就表示讲，会先召开说明会，和在场的民众讨论过。
若无确保工程的安全进程，因当讲都袂去听。万有纸厂嘛是台湾三大纸厂之一，有14公顷。不过因为经营无好，选购破产，伫遐囥真侪冬。经过台湾金联资产管理公司甲资产整合，去年开始开发。不过拆除大型的煤厂，煞互附近的人家厝的壁壁去，引起民众的反弹。倒落算讲会去影响边的厝啊？它是倾倒那个，力量太大了，所以周遭的那个房子都皲裂掉。当地里长是表示讲，第一阶段拆除作业经过云林县政府的勘查，发现拆除公司无依规定做好防护，所以下令停工而且开发。不过最近拆除公司是计划讲要把78公尺悬的烟筒拆掉，让民众真烦恼，受到影响。要求他要房屋修复跟赔偿，然后再来就是要求未来要施工的安全拆除计划书提供给那个县政府审核通过才可以再拆。这部分的话，我们会要求那一个施工人跟土地所有权人把相关的一个拆除计划再把它妥善研拟完的话，会再另外安排时间再跟地方办理说明。云林县政府表示，去年10月第一阶段拆除作业，经过统计，超过22个人家厝受到损害，要求拆除公司针对受到损害人家厝来赔偿，才会当来规划延长拆除的工程。上尾拆除公司和民众是有共识，伫无确保工程安全进程，拆除延长的工程会暂时冻点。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6月时，蔡英文总统和一寡环保团体会面。现场嘛拍拼伫咧抢救桃园大潭海草礁的人士，但经过1个多月，因煞搁发觉讲，踮大潭遮施工的中油公司，搁伫咧海底下大卡的沉箱落去，恐惊是会搁损害到海草礁的生存。早起证人嘛出面讲，限1礼拜若无改善者，因就会搁继续设法加强抗争。提出自江苏翕的相片，抢救大潭藻礁的团体指出，中油7月15号伫海上放3座大型的沉箱，恐惊佫会破坏0.5公顷的藻礁。批评总统6月初才答应要来沟通，但煞伫还未举行类听证会进前，继续来施工破坏。不满表示，无受信用的政府是诈骗集团。如果你们是诈骗集团，我们人民当然要起来。让你们消失，一个国家不能让诈骗集团统治。款团讲进前见总统了后，讲保育藻礁出现公平，即马恐惊是消息啦。嘛认为行政院凌驾总统府，指出负责交通的总统府秘书长李俊毅向因表示协调失败，互因真艰苦。民间团体表示，互因1礼拜的时间，若无得到善意的回应，会有行动。1周之后啊，开始采取一系列的抗议与恶搞的非武装运动，来唤醒民进党注意它的核心价值中油副总洪振林接受电访的时阵表示，开发案已经通过环保署甲内政部审查，摕到各项的施工许可，拢是合法来施工。为着要达到112年1月正式供应天然气的进度，工程有必要爱赶工。另外，款团指出，海保署对保育类的柴山多贝孔酸湖损伤无看到。海保署表示，进前有记录的点位酸湖拢存在，其他的所在嘛生出新的。中油是毋是有伤害到？目前的科学证据佮正派论断。记者林平耀做台北报道。搁来讲，10年前开始有人伫咧花莲发觉一款变色的沙氏豆丁。主要范围是伫咧七星潭的400个地遮。不过近来松林管理的主管机关所发觉讲，这款变色的豆丁已经传去到花莲市内，搁有吉安、寿丰一寡乡镇。若无赶紧控制，恐惊就会影响到原地大自然的生态。会流血啦。这只伫咧草坡顶悬的豆丁，就是对中南美洲来的沙氏变色豆丁。讲的有一个明显的特征，就是下海有感觉红的囊袋。唔能看伊安尼细细只，无什么威胁，其实已经严重影响到原本的环境生态。我们经过这10年的观察，我们发现它对于一些小型的蜥蜴，比如说草蜥，然后或者是还没有长大的斯伦豪氏攀蜥它们有一些栖地上面的竞争沙氏变色豆丁10年前去发现伫咧七星潭的400高地，迄当阵估计9100平方公尺的范围以内，都有超过3万只。林管处嘛，甲在地社区合作处理，不过即马族群已经伫咧真侪乡地发现，明显破开。新城的康乐，然后干城、七星潭，还有东华大学的园区里面数量是比较多的。
监测的结果目前有扩散的部分，小规模的扩散就是七星潭的部分。为了要控制因的数量，林管处甲花莲亚洲协会来合作，来办这种人捌刷洗变色导电的课程，而且鼓励民众做伙来扑杀，不过大家都唔敢杀生。愿意协助扑杀吗？这个问题有点难，不太晓得怎么做。不太敢杀生，是不是？对，不太敢。亚洲协会强调讲，刷洗变色导电的族群，若是伫咧野外变色有色的物种，到时阵要扑杀可能就真困难。即马伫处理的方式，大部分拢是用手令来断，民众若是唔敢杀生，发现的时阵建议先通报林管处，会有专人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咱过来讲，昨日桃园警方查到一名少年的男女伫咧汽车旅馆试笑去开 party， 但环保署嘛宣布讲，对明仔载开始会甲笑气，就是一氧化锂氮 N2O 这款化学成分列入管制。从此无论大小盘要经销，拢都要有吉牌照，嘛袂当经过网络去买卖，提供民众为着一时的刺激去试笑气，损害着身体健康。昨晡，桃园中立分局伫咧汽车旅馆内面查到少年男女伫咧开笑气趴，查到20支笑气杆仔，抑个意外发现店内有推出3倍券的拍折优惠。警政机关伫咧最近几年查到几多件青少年正毒也同时吸笑气的案件，互环保署决定要列管。AD21有个笑气，也就是一氧化锂氮，是咱国第一个关注化学物质。防止滥用吸食。从许可、逐笔申报，那它会包括上下游的关系，我们就要去勾稽。比如说你甲卖给乙多少量，那乙就要去登记说从哪里买到多少量，他再卖给丙多少量，也就是一个层次里面，我们都会把它掌握它的流向。这个杆仔内面装笑气，那灌入去饲牛内面，就当激出蓬蓬立体效果的泥泡。伫笑气列管了后，除了食品的制作、半导体产业、甲医疗麻醉等正当的用途以外，其他的笑气杆仔业者拢爱照规定加二氧化硫，以避免民众去吸。法令也规定，用笑气造成人死亡或者是危害健康，相关会当处无期徒刑或者是7年以上有期徒刑，并可罚金上关1000万。那是无照运作，包括吸笑气，相关会当处30万。环保署也禁止笑气伫咧网络平台交易，平台业者若违反的，相关会当罚30万。过去因为没有法令去处罚到这个平台业者，所以大家也都觉得是说，好像在上面很泛滥气球，或者卖一些什么，就是那个部分，它实质上是在卖工业的笑气。严格民众若是买油费用的笑气来吸，要安怎处理？环保署讲，卫福部食药署已经有列管，会当依照食安法来处分管理。记者综合报道。镜头刷落来讲，近来有塞轮椅出入的人士咧反映讲，高雄捷运月台和列车车厢中间有人一碰真大碰，无论轮椅也是红眼车起落，拢都要真注意，若无就会发生危险。打捷运局是讲，若量起来，月台离车厢超过11公分，就是将近4寸宽尺，就会加到树泥条落去春救卡路，提高旅客的安全。捷运的闸门开开，林小姐坐轮椅准备要上车，不过过程当中，伊看上核准，要到空棚进前，才真细字细头，用倒退路的方式入去，这是高雄捷运美丽岛站。有民众反映讲，车厢甲月台之间的空棚伤宽，可能对部分的民众来讲，使用的时阵可能无够安全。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冲速的速度进来，那刚好有人站这边的时候，那我们突然刹住了，然后就整个轮子就歪掉了，然后就掉进去，前轮就掉进去了。高雄捷运逐天有真侪上班的人来来去去，林小姐表示。目前这个空棚的宽度，对坐轮椅的人来讲已经造成困扰。若是伫尖峰的时段要出入车厢，一个紧张角度若超无好势，轮椅的前轮都有可能会卡伫咧棚内底。若是轮椅、红眼车的轮啊，甚至是幼囡仔的脚，若踏落去空棚内底，可能会造成危险。戴理事长也表示说，有关于无障碍的环境是责无旁贷的，应该来改善的哈。那也只是检举来全面来检讨。大于11公分的部分希望做一个改善目前高雄捷运各车头的月台空棚，普遍拢伫咧10公分半至11公分之间。不过美丽岛站的煞有15公分遮尔宽，而且还佫有明显的悬架差。
高雄捷运局表示，已经召开改善会议，伫咧无影响列车行驶的安全前提之下，会针对月台空旷11公分以上的车头，加强安全设备，保护乘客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昨台中市和平区的警方接到请求救援的电话，原来就是7个登山客做伙去爬山，其中2个脚步有较慢，日头落山了煞找无路，尾手是经过山内正轨迹的农民和警员协助，才通坐流浪落山。注意，今年顶半冬，国关和梨山一带山内救援的案件，竟然已经是去年同期间1倍半了。2名山友坐着农民的流浪落山，终于顺利来脱困。在上面迷路，就1公里你就走不出来了。对，因为太暗了。太暗了。19号暗头9点半，台中警方接到报案，2名男子去自家养步道来爬山，但是因为体力无够，天黑了还阁找无落山的路，才由朋友来报警救援。警方确定因大概位置了后，请了解地形细种的郭志龙来帮忙因。1点钟了后，伫步道1.5公里的所在发现2个人，用流浪把因载落山。终于在晚上10点40分，在步道1.5公里处寻获2人。警方指出，为环山部落入去自家养步道，选定来回将近19公里，但讲体能甲时间掌握非常的精准。由于今年山林解禁，佮加上武汉肺炎疫情，爬山的人数变侪。今年国关7乡甲和平区的山岳事故救援，甲7月19号为止，有37件，其中国关7乡就占了20件。20件当中，有14件是找无路，甲去年同期相比较，刚好22件，加了1/2的量。说的登山是属于单日工的行程哦，变成说你去爬山的时候，要考虑到自己的登山时间呢。山友指出，政府开放山林是好代志，但是山友伫爬山之前一定要评估。落差超过1300公尺以上的爬山路线，无建议无经验的单工。举个例子，像我们这座自家养大山，它的落差已经超过1800公尺，你还1天来回的话，除了你个人的体力来讲是一个相当大的负荷以外，还有考虑到你的膝关节是不是容易受伤。警察甲专业的登山团体嘛，呼吁民众下座山区天气变化万千，要爬山一定要有伴，单工一定要做好事前的评估，才会用快乐的亲近山林，平安返去村里。记者综合报道。这当阵休热到，台东县的观光大月嘛到，旅游的人阵已经超过24万人。不过地动传染症这是无假期。昨深更台东县政府就趁点头休困了后，开始大消毒，嘛提醒民众甲旅客，确实都要真注意个人卫生方面的问题。19号在1点，台东县闹热的铁花新自动市集人慢慢散开。县府环保局的消毒人员穿防护衫，开始准备咧消毒。县府这边规划消毒路线，包括规个台东市区重要的中华路、大同路，尤其较侪地区，以免台东县这个新冠肺炎疫情零确诊加零隔离的记录被拍破。晚上已经都结束营业的这个时间，我们整个一次把人员调集，把整个台东市大部分的精华区来做实施。这么已经是台东县的观光旺季，台东县古正伫咧办日记球嘉年华会。县府统计自日记球开幕到这么8天，就已经来24万2000多人，比去年同期15万人加强了1倍。成功音乐会每一场要将近3000多人次，人甲人的距离愈来愈远，游客算甲正欢喜，也敢若袂记保持安全社交距离甲挂水烟。太热，因为是室外，对，而且我们只要室内就会戴口罩。对。县府讲，日记球嘉年华会高台会场加重要观光景点，每礼拜拢会固定消毒一遍。市区也一个拜六假期过了后做消毒。也无环保局讲，防疫也是靠每一个人自我管理，提高防疫的境界，才让生了安心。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政解说2句话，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讲台东说台东。国政今日要招你，做伙来听几条甲台东有牵连古早的四句联。来，咱先见面来讲头一条四句联7字，内底头一句讲窗仔念开双头空，一条小路透台东。阿娘目神若活动，手内无刀会杀人。是啦，你甲听，这过去国政啊，伫解文说字咧讲，四句联拢咧表露啥？表露男女间的感情为重。毋则讲过去哪有即款的四句联？100-200当前民间也阁无流行歌，台湾话普遍得即个7字4句的形体，即个小步歌时常拢听会到。见面头一句讲窗仔念开双头空，窗仔无毋对，中就空心的你。
结果你安尼来目睭甲看入去，双头空这条虫啊，哪亲像一条小路伫咧趟大东。原来啊，见面咧讲虫仔形体。 到这半中途，四姑娘嘛是伫咧见景伤情，讲阿娘目神啊活动，手内无刀会杀人。对，你安尼目尾扭一下，我心肝就对你行，你敢知？这就是爱情的歌词啦。啊，咱嘛知讲台东路头遮尔远，一条小路要经过，就要攀山过岭。尾啊，四姑娘渐渐安那开始有人对台东去发展。毋过咱嘛知影讲。 屏东恒春凤港要过台东，这个路途确实远。四姑娘讲要去台东无偌远，一粒尖山顶中央，等待尖山西岭长，才通较高行久长。明明路头都真正有够远，啊，毋过吼，调工讲颠倒饼，讲要去台东无偌远，一粒尖山，屏东的大尖山顶中央，顶伫中央啦，都要安怎样呢？ 等待尖山西岭长，才通好较高行久长。明明这个姑娘啊，都歹势甲你引，也是讲心肝内无迄个意向要甲你死。嘛话讲对大尖山去，讲台东无偌远，尖山若西倒转，咱两个才行会久长。这明明就是借题发挥你。过来，咱嘛知影讲，往台东开始有车路通好行咯。过来，四姑娘讲，放了坐车到凤港，攀山过岭到台东。 有情阿娘就来送，阮的故乡踮台东。你讲国情啊，这拍歌敢若熟悉呢？无毋对，这正正就是卢金秀老师作词作曲，老福作主唱迄条《台东人》，六拍歌词上收煞尾迄拍。放了坐车到凤港，对啊，你都知影，路尾开始有车路，凤港一条就是台九线，已经通对台东去啊。台东的台九线前方行来到地就是凤港哩。 放了坐车到凤港，开始要往台东哦。你甲我若真正有情，你就来相送，因为阮的故乡踮台东。台东的景致水，自真的放东前四姑娘，咱就看得出来。早前的台湾人就真留恋，啊，佫真怀念咯。过来，咱换来讲新竹，新竹县政府和内德文教基金会合作，将具体身心障碍服务中心重新设计做日间照顾中心。上届特别就是讲，为着要让中心者时代当家己活动，毋若讲提供照顾服务尔，嘛鼓励长辈，万项拢都要家己来。内底拢无安排固定的团体课，是让这个时代家己安排家己的每一天。 地板顶悬会使看到长辈家己选课、有运动、啉茶、有卡拉 OK 时间，除了会使家己排课程以外，中心阁特别透过用算的方式，鼓励长辈趁梦币，会使用来免费换加比啉以及掠连泡卡。年纪大的，然后这个如果就是呆的在家里，这个实际上这个不太好了。 所以要多走一走，逛一逛。包括5块、10块、50块、100块、500块，那就是让长者去训练说，平常假设我需要泡个脚，我需要付150梦币，我要怎么去组成这个梦币等等的，这些都是社会化的一个训练。管护基准，未来者唔哪敢有长辈长照服务，同时嘛会有新长者照顾，提供全方面的服务。 现在老人在我们新竹县的比例占12.多，那远低于全国的平均14哈。那但是我们这样的一个数据，也是我们要再去预防的。我们是希望这样的一个日照据点能够更多，是希望有一个基础，让我们的身障能够有一个参与社会的一个地方，那老人家也能够有延缓失能、健康促进的一个场所。中心暗算第31号开始正式营运，会使服务差不多50名的长辈，期盼会使拍出一座妥善照顾民众的智慧科技中照城市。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咱过来讲婚姻西礼，这一句俗语话，讲听客饲仔头饮声知，啊若看母鸡仔尾轻食动。 啊，毋过时代伫咧演变，传统北管的客嘛渐渐消失。5当前梨城园的团长廖国立开始招募少年家组织起来，望要传传统的北管文化落去。巷仔内传出北管的音乐声，这是西礼在地北管乐团梨城园。大家成员趁有闲的时，紧找时间团练。听到有前面都有那种唢呐的声音，传统乐曲。
有一次刚好经过那个新社那边，刚好听到有锣鼓、唢呐的声音，想说来学一下，然后也从中找到一些乐趣，然后也蛮有成就感的，所以想说一直深入钻研。团员对囡仔到老人拢。大雷雨即时讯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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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雷雨即时讯息。看舞家仔尾轻湿长，表示英国在地有真出名的北管乐团。虽讲北管文化伫现代已经强要无去，加在有咧声远的这阵声源，拼说甲北管演奏的声继续传到街头巷尾，互大家听。记者怎报道？讲俗语话，说俗语话，近来学台湾话的人嘛愈来愈侪。今年已经食到将近80个李兴德老师，对6当前开始教人台湾话，甚至也笔写字出版台语文的作品集。尤其为着配合学生的需要，佫会随拄特课，甲学生设计专用的教材咧。安头毛喙鬚白的李兴德老师，伫台顶教学生安怎念台语的入声。我是感觉讲，咱一个语言，就是爱讲，会晓听，会晓讲，会晓读，佫会晓写。哦，听甲讲这较简单啦吼。你若找迄个环境有迄个机会，要训练较紧。哦，你若要读，你嘛会使读别人的成品，但是写一定要靠家己。写一定要靠家己，靠写有一个什么好处呢？你写的过程中间，你就会去想着讲，自己爱安怎表达。李老师讲，写台文会使结头壳，顺续检视家己的台语程度，也通成做学生的好模范。食到70、80岁，投入台语教学，也互对香港来的就地学堂执行长真佩服，甚至为着真少人学的台语开班。这我们应该对于不同的文化都应该有敬畏跟尊重，能够参与就是台语的推广。保存台语，我觉得是我的荣幸。执行长学了李老师人热心，教册阁认真，真侪对台语文有趣味，也是想要甲母语扣回来的民众，拢小济走来对伊学台语。想要甲这个我细汉自细汉就一直咧听的语言，甲找倒转来。啊，其实讲听甲普通咧讲是无啥问题啦。啊，只是讲另外一方面，我嘛想要学。迄个台语的正字要安怎写？因为我嘛是有想要用迄正字写一寡物件。若有心要学台语的学生，李老师拢真欢迎，而且佫会针对因的需求来设计教材。我拢家己写，写到什么程度呢？写到尾后个时候，我阁会使讲叫做客制化。你吼什么款的？哦，讲要讲你卖厝，啊，我针对讲你卖厝，啊，我若万一我袂晓，我讲啊，你提供资料我换做台语，我来教你，有这个方式，哦，教学相长。李老师表示，真侪学生是因为做工课爱讲台语，才会来学。不过，也有人认为，即阵讲台语长时行，会晓讲较占赢。不管因学台语的动机是啥，未来伊拢会继续教。希望咱的母语代代传。记者李定张随台北报道。观众朋友，中央气象局继续发布高温的警戒。因为太平洋海面的高气压继续伫咧影响，各地头犹原是真烧热。另外中南部这边面下晡也是有可能会落雷公雨，请民众都要斟酌注意一时间风云变化的情形。下半晡气温关加啥款？咱来看各县市详细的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31度到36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32度到36度。台南、高雄、屏东32度到36度。宜兰、花莲、台东
31度到35度。金马平湖30度到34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吴福清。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电推小姐。今仔日的人有够多，敢会使卖个硬刺激摆啊！咱今仔日要来讲的，就是我即摆的感觉。压杂，压杂，汉字写做压杂，罗马字写做压，字压杂。两字拢是入声第4调。台语的压杂甲华语的龌龊，虽然汉语同款，不过意思甲发音拢完全无同。压杂是讲人的心情袂快活，有时是因为天气、湿度的关系，有时是环境，也是代志袂顺的关系。只要是心情袂顺、无欢喜，阁无法度解决，拢会当讲是压杂。像讲有时阵，阮会拄着一寡人摕真歹性地，电梯速度上慢，就甲阮骂，阮阁无法度应转来，心情都会有淡薄仔压杂。台语和压杂外语的词有高超烦、硬心、烦恼、郁闷等等。高超烦是咧讲人的个性，硬心有受气的意思，烦恼郁闷较负面。压杂是心情闷闷啊，感觉无介好。不过我若特别压杂的时，我拢会去做运动，减轻压力。大概运动了，我的心情就会较好。若卡袂到就压杂，有可能变做是郁症。郁症是现代人真常有的病症，甲身体的其他艰苦病痛相像，拢是爱去互医生看。若有遮先生的方法落去治疗，拢是好的哩的，至少嘛会当控制甲真好势，会影响正常生活。人讲欢喜嘛一天，痛苦嘛一天。咱做人吼，唔通无代志，家己生代志，食饱换腰，擦家家己牙，家己找烦恼，互家己歹过。人讲改运不如改心。丢压杂、高超烦、硬心、郁闷、郁症、食饱换腰、擦家家己牙，改运不如改心。祝大家大工拢欢喜，压杂顺利利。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